欢迎收看第11317北京不静音。今天呢，表面上看我们是想聊一个 AI 的技术方面的问题，但实际上呢，我关心的是这背后所反映出来的一个更严峻的问题，就是关于中国这个 AI 产业的未来，以及中文这门语言在 AI 这个时代的一个未来。那我们先来看看这样一个小硬件大家看图片中的这个黑盒子，这个是最近话题度非常高的一个即将要推出的由 AMD 即将要推出的一个新硬件，它和前一阵的英伟达所发布的那个小方盒子有异曲同工之妙。它的建构的理念都是在这一个小盒子里塞入一个特别大的统一内存体现在选的都是128G。 这有什么意义呢？我们先引入一个问题就是大家觉得 AI 在哪里存在在哪里？很多人使用 AI 呢，习惯性是用 ChatGPT 或者 Cloud 去和 AI 聊天，是吧？生成图片处理一些问题。那这个 AI 实际上是在云端部署的那么像现在这个小盒子它的意义就在于它可以让你把 AI 从云端请到你的本地，并且不再联网。那这有什么好处呢？我们能想到的至少有2个好处，对吧？第一个好处就是你不用每个月再去订阅这些大的 AI 花钱，对吧？每个月都要付这个订阅费。那么当然了，你买这个小盒子它也不便宜但是你要算，我可能半年还是1年可以把这个成本挣回来。好，第2个好处更重要，就是你的一些资料你就不用再上传到云端了，对吧？你比如说我是一个作家那我现在正在写一本还没有出版的小说，那我可能不一定希望所有的这个草稿构思这些东西全都上传到一个云端去我希望更保密，对吧？如果你是一个比如媒体人你手里有一些采访到的很敏感的资料政治敏感度的，甚至涉及一些法律文件的，那你可能也不希望被这个第三方平台记录下来。那还有人呢，他是比如创业者，他有一些商业计划一些产品设计，甚至一些很私密的程序码，甚至就是 AI 这个行业内的那你愿意把这些东西去交给 ChatGPT 或者 Cloud， 可能就是你的竞争对手放到他们的云端去处理嘛，你肯定不愿意。好，这时候就所谓的私人部署 AI 的意义就在这里了那原来受限制在哪儿呢？我们知道就是你在你的这个小方盒子里你部署这么一个 AI， 你是要往里装一个模型的这个模型肯定是一些开源的模型那么各个厂家都有一些开源的模型，那模型的大小一般都是按 B 来计算这个量级的那么这个 B 是什么概念呢？就是你的内存不够大的时候，你就能够装的这个模型的规模体量就小，那它的能力就差，对吧？好，那么现在来了，这个小盒子128G 的内存，它能装下多大的模型呢？现在据说它能装下 Qwen， 就是中国的一个模型叫千问千问3有一个是235B 这么一个规模的模型可以装进去了。235B 就是2000亿级别的这个模型。那这个模型能干的事情就很多了，它相当智能了，是吧？它虽然不一定它肯定还是不如云端那些最前沿的 ChatGPT Cloud 的那些模型，肯定还是不如他们强。你比如一些图像的功能、语音的功能、多模态的功能或者高并发处理的功能还是不太行，但是已经可以完成整理资料包括你翻译一些文章改稿件、写程序你建立你本地的这个知识库处理你的私密文件，这些都没有问题了所以这么一来那就带来了一个问题了，那我要往里面装什么样的模型，对吧？当这个 AI 私人化的这个趋势这股风扇到你的时候，你也可以这么去做的时候，你要往里装什么模型是因为我们知道现在中国的公司做的这些模型开源模型，实际上在整个市场上占据一个
非常重要的位置啊。你像什么千问啊、DeepSeek、什么 GLM 什么这些，它当然它本身的中文处理能力可能就会比一些法国的模型啊、美国模型可能天然就会强一些，因为它是用中文训练出来的，对吧？那你包括一些开源的社群啊，有一些中文语境里的一些实用性什么的，都存在一定的优势。这个不是一个简单的说，很多人理解说，哎，这中国制造是吧？又是一个民族问题了，不是啊？这里边涉及到一个所谓的资讯污染的问题，而且这个严重性就是我们今天这期节目想讲的啊，因为我们知道中国的这些 AI 模型，它是内部是有一个审查的，不只是云端啊，你用的本地你完全不联网啊，当然它是中国公司提供给你，这个模型本身就带有审查。那你比如说你问他一些问题啊，关于6·4啊、天安门屠杀，你包括台湾主权的归属啊、新疆在教育营的问题、香港当年的一些问题啊，包括法轮功啊，甚至习近平这个名字啊，很多你都没，他都不会回答你，对吧？要么他就转移话题，或者呢，他会给你一个中共的官方立场的叙事，对吧？那其他东西他是不敢说的。就是他有的时候他不是不说话，而是他说话的时候啊，他已经替你预设了一个就是被审查已经塑造过的一个全新的世界，但不是这个真实的世界啊。所以，因为我们知道训练一个语言模型啊，你需要海量的文字资料，那我们就可以想想中国这些 AI 模型，它的资料从哪里来呢？对吧？你大量就是所谓的中文互联网或者简中互联网嘛，对吧？那这个互联网上的内容啊，无论是墙内还是海外，其实本身已经被大量的被过滤、被塑造、被删改过了，所以这就意味着有的时候他也不是完全闭嘴不回答你，而是说他真的回答你，但是他回答你的那个世界观是什么样子的，对吧？因为一个模型它会学历史，那他学到什么版本的历史？他学到的一个所谓正常的国际关系是什么样子呢？他怎么理解台湾，对吧？怎么理解所谓的少数民族这些政治运动、国家的暴力、言论自由？这一切框架是什么？你要明白这些东西，它不是说有一个模型，然后它外面挂着一个过滤器啊，然后你在问他问题的时候，由这个过滤器就像防火墙一样啊，把你这些问题就挡住了，不是这样的，它不是一个过滤器。所以也就是说，你把这个模型部署在你本地的时候，你觉得说我不联网了啊，我可以私密的，反正谁也不知道我跟他聊什么，我就可以把这些东西都聊出来。不是的，不是那么简单，你就绕过去了。因为它所有的语言习惯、它的知识结构、它的这些价值观的预设，就在它这个模型里，它是不可拆分的。而且最麻烦的是呢，就是这种污染啊，它不一定很显眼。就它不是说我现在特别明确的告诉你啊，我这是政治宣传的，不会有人这么说话的，对吧？它是一种非常自然的、非常平滑的，像是一个啊百科全书式的一种语气啊，好像是在很中性的、很理性的给你回答问题，但实际上已经把这些歪曲的一些东西都输入给你了，所以这是一种隐性污染。那我们今天想探讨就是这样的一个长期的后果啊，因为我们知道中国这些 AI 模型你都还是要信党的，对不对？长期的结果是什么啊？结果就是自己把自己给毁了。中国的 AI 最终一定会毁在这个政治审查上。当然了，不止政治审查，还有中国自己所谓的要讲这种民族主义叙事。因为你在讲这个有利于自己的民族主义叙事的时候，你必然要造假。你必然要歪曲历史啊，所以最终你毁掉的是什么呢？可能不是某个模型啊，你最终毁掉的是中文啊，这么一门语言，在整个 AI 时代，它作为一种知识基础的话，这个根基就被毁掉了啊，因为我们知道你这个 AI， 你喂它什么资料，对吧？它慢慢就长成什么样子，你在什么语言环境里被训练，那个语言环境里的这些逻辑的偏差呀，一些禁忌啊，一些恐惧啊，一些谎言啊，就都喂进去了。所以在目前中文互联网啊这种长期的政治审查下，那么
能留给 AI 去做训练的中文资料，本身它就不是完整的一个真实的中文世界，对吧？它就被改造过的。很多真实的历史资料也都被删掉了，很多受害者的声音都消失了，很多公共讨论都没有办法留下来，对吧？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很多人你在网上说话，你为了避免麻烦，你都是用一些隐喻呀、反讽啊、一些缩写呀、谐音呀、阴阳怪气来讲话，是吧？然后那官方的叙事呢，官方媒体的那些爱国主义宣传、民族主义情绪大量出现，反复出现。对吧？稳定的保留在这个中文的这个语言库里，然后拿来去训练 AI。所以最终这一个 AI 模型学到的是什么？对吧？它学到的只是一个被审查驯化过的一个变态的中文。所以表面上看，当然还是中文，对吧？它有它的语法，有修辞 ，AI 肯定可以给你把这个文字组织的很理想，有成语啊，有典故啊，都有，而且很流畅。但实际上最关键的一点，它失去的是什么？就是诚实的描述这个世界的能力，它可以给你描述这些风花雪月呀，这什么商业计划呀，给你写个什么技术文件呀、游戏攻略什么，这些都没问题，它都可以做到。这个中国的这些 AI， 但是你碰到怎么理解权力、暴力、历史责任啊，国家在犯罪、民族的迫害、社会运动，它就开始变形了，开始变态了，对吧？它不能说屠杀，对吧？它只能说什么什么事件，是不是？它不能说集中营，它说叫培训中心等等，殖民同化，这个它就会换成说我们这是民族团结，是不是？镇压不能说，它就换个词儿叫恢复秩序，审查不能说说依法管理，恐惧也不能说它告诉社会稳定。那整个社会的沉默，它不会说沉默，它告诉你达成了广泛共识。所以你简单看是一些字词的替换但实际上是背后世界观的改造。就一个语言如果不能够诚实的去命名暴力，那它就会失去记录历史的能力，对吧？你不能够诚实的去把这些受害者都记录下来，你最终失去的是什么？是你道德判断的能力，对吧？所以一个 AI 模型最依赖的恰恰就是语言。那我们就可以看到了，中国 AI 模型真正的危机是什么？不是说它有多智能它在某些评分上跟这个国际上的 AI 差几分什么的，这些都不是它真正的危机。它最大的问题就是在政治问题上的不自由更严重的就是说，政治审查的永远的存在就会让中国 AI 模型的知识系统出现结构性的腐烂，对吧？他可能跑数学题很强写个程序很强等等，但是你让他怎么理解人类社会曾经的这些历史冲突制度的问题、思想的自由、公共伦理什么的，他实际上就是会被自己吃下去的那些垃圾的资料被反噬所以最终中国政治审查就会毁掉中国自己的 AI毁掉这些模型，毁掉这些公司，毁掉整个的 AI 产业。因为我们知道，就是 AI 你不只是靠算力去做竞争，对吧？刚才说中国的 AI 235B不是说你这个数字越大你越厉害，因为你要靠真实世界的真实的资料去竞争，对吧？你要靠你的这个真实的这些公共讨论，对吧？靠语言去描绘现实，然后在这个层面上去竞争。所以你一个国家，你不允许用自己的语言中文去详实的记录历史，那久而久之，几十年过去，现在的中文互联网所残留下来的东西，然后你又拿去训练 AI 模型，那你得到的是什么？对吧？所以最后 AI 就会变成一种还是要所谓听党话为党去宣传的一种宣传机构的一个机器人，对吧？所以好，我们就聊一个更深远的问题。那在这个 AI 时代，这一切都是我刚才说的这一切都是不停止的，一直在往前运转的。那最终中文会不会在 AI 这个时代被毁掉？但我们可以想一想，因为人类已经越来越多的就开始用 AI 去搜索、去学习
对吧？去翻译、去写作、去研究，都是 AI 啊。那好，那当这个世界啊，无论是像我们这样的中文母语使用者，还是有人对中文感兴趣的，那他要想去研究了解中文世界的话，那你用什么？你肯定是找最强大的这个中文模型来用。但是这些中文模型，它给你输出的内容是带有这种审查痕迹的，是歪曲了历史的啊，带有这种民族主义偏见的。那最终会怎么样？最终就是中文啊，在全球知识系统里就会变得不可信。就越来越多的人会形成这么一种印象，就是英文的资料比较可靠啊，或者说法文的资料啊、德文的资料、日文的、韩文，就这些资料都相对比较可靠啊。可能繁体中文的也还 OK，然后互相之间还可以交叉去参考比对。但是好，涉及到简体中文模型输出的这些历史内容、政治内容，好，就不值得被信任了啊！你就要首先打个折，还要再去查证。最终这就是一个非常深的对于中文的伤害，对吧？因为一个语言的价值啊，就是不是说有多少使用者啊，也不只是说它有多悠久的一个历史传承积淀啊，因为大家记住，语言的价值最终啊，它能不能承载真相？人类为什么要说话，对吧？你要把一些东西如实的反映出来，最终才有语言的诞生。所以语言如果像现在中文这样说出来的话都是阴阳怪气的，都是一些拼写，都是一些反讽，都是无法表达真相的，那你这个语言慢慢就死掉了，对吧？你长期的去回避真相、稀释真相、改写真相，那好，这些东西到 AI 这个时代就会被放大，这个对吧？那么好，过去你可能审查就毁掉的是一篇文章，是吧？我封一个号啊，毁掉一个账号，毁掉一段大家的历史记忆。但是到了现在 AI 时代，那就不是了。你这个政治审查的存在啊，中共的存在，你就会毁掉整个中文的语料库啊，毁掉的是整个中文的这些 AI 模型有可能对世界的理解，最终就是毁掉中文作为一门知识语言的一个可信度。所以我们看了，今天我们要聊的不是一个单纯的技术问题啊，而是中文你正在面对的一个语言层面的一个灾难啊。中共就是你长期的去控制这个叙事，实际上你在污染自己的知识土壤啊。表面上看好像我在保护这个政权的安全，但长期来看，你让中国中文中国人整体在这个世界上的一个贡献，你就越来越难以被整个这个世界所信任，对吧？还有呢，就是很多人理解就说，啊，那这个 AI 啊，很多人理解就说，那他不会说8964就不会说呗，啊，好像只是涉及政治的啊，他闭嘴，很多人觉得无所谓啊，不影响我的正常生活，但其实不是，就是我们还拿64来举例，就是一个模型啊，从小到大啊，拟人化一下，他都在被教导说，你不要正确的理解64，是吧？那你还能不能正确理解其他的事情？因为都是相关联的，在这个整个模型的这些资料里，对吧？所以最终这个模型实际上一直就被训练，你不能诚实的去谈论权利是什么，那他怎么理解人类社会呢？对吧？你建立在这么一个被污染的环境里，最终他就把这个污染又传递给下一个模型，因为都是这么一点点去蒸馏训练出来的，是吧？这就是一个最终变成一个很可怕的闭环啊，就是审查这个污染的资料啊，然后又拿这个污染过的资料去训练模型啊，模型生成内容，生成的内容又进入到这个互联网，然后又被下一代模型再去拿去训练，一轮又一轮，完了啊，谎言就自动化了。这个整个这个宣传就完全的规模化了，历史就完全被歪曲了。所以到最后已经不是说这个 AI 模型到底会不会说真话啊，而是我觉得可能整个中文的这个生态啊，大家就会变得无法区分到底什么是真实。好，那我们现在来聊聊，那比如说
不是中国的模型会怎么样呢？是不是？因为现在还是有一些别的模型可以选的啊。你比如 OpenAI 也有开源的模型，大概120B啊。这个 Meta 也有模型啊，法国也有这种大型开放的模型，但是他们的在政治敏感性上肯定是比中国这个模型要好得多的，是吧？但是它的中文处理能力呢，就会稍微差一点。而且还有一个很麻烦的问题是，这些模型啊，即便是国外它没有政治审查，但是当涉及到中文的时候，它的训练资料从哪里来呢？当然它可以去找很多的繁体的，但是它的体量还是不大的，那很多还是一些简体的。当然不只是来自中国啊，那你像新加坡，它也是贡献的是这些简体的中文内容，是吧？所以他拿来去训练自己的模型，你中文本身现在是已经被污染了，这就是问题啊，这就是问题。这也是我想来想去，我也不知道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啊。你一个人、两个人，你去好好的说中文，创造中文的内容，你是无法跟整个这个时代，就是中文被污染的这种时代性，你没有办法去跟它抗争的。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悲观的问题啊。那好，我们没有答案啊，但是我觉得这么一个本地 AI 啊私人化的时代呢，现在感觉是正在到来。那它给我们带来的是什么啊？是一种真正的隐私的保护，是吧？摆脱云端订阅的一种可能性啊，这些当然都值得令人兴奋。那么，我觉得用这期节目提醒大家，就是你要意识到，这里面呢，就是同时啊，他把原本该由平台承担的责任转移到了你自己身上，因为没有平台了，对吧？没有云端，就如果你这么部署的话，那你就完全要你自己来判断，我到底要往里面装哪一个 AI 模型，你用它来做什么，它给你的信息反馈，你必须要自己判断。他告诉你这个世界什么样，是不是真的？好，所以私人部署 AI 这个事儿本身也不等于完全的自由啊。我可能今天这期节目就是想提醒你们啊，即便它不联网，即便它是一个开源的模型，但是，它的那个审查和被污染是集成在它自己内部的，这个根基你清除不了。即便你不用中国的模型，那你用中文和 AI 去沟通，你也要非常的小心啊。还是我之前给大家建议的，尽量用繁体啊和 AI 沟通啊。即便如此，在提到一些世界观呀、价值观呀、一些敏感的政治话题的时候，你也要去多方面去比对啊。就是还是那句话，就是整个中文污染的非常严重。那这些东西现在都被各大 AI 公司拿去训练了，所以在各大的 AI 的模型里啊，无论中国的还是国外的，这些 AI 模型里面涉及到中文，尤其是简中的内容，我相信没有100%不被污染的啊，所以这个是大家必须要警惕的。那因为我们知道你现在你污染的是现在，对吧？那么实际上最终你污染的就是未来啊。所以从这个角度上来说呢，我对中国的 AI 产业的未来啊并不看好。那么对于中文这门语言在整个全世界全人类中的这么一种可信度，它的地位，它还有没有这个生命力，这些东西呢？有的时候我也是悲观的啊。好吧，今天就聊这么多啊，感谢收看、订阅、分享。